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断嗲，台语安尼写，断嗲，字正腔圆，道地、纯正、标准，台语讲断嗲。八岁囡仔讲话音正字清，足断嗲的。果然参加演讲比赛，摕到头顶。到花莲玉里一定爱食玉里面，讲菜市仔底迄档玉里面是断嗲的在地味，互人食了会笑脸。伊讲台语足断嗲的，发音真准，腔口真正，尤其是讲台湾俗语真有本土味。断嗲台湾土狗，国际能见度愈来愈悬。世界拓垦联盟2015年正式认证，是代表台湾特有的垦种。断嗲的断是文音，白音念单，所以断嗲有的低头念断嗲。单音单，原因缘故，伊到底是啥音单，哪会放翁放囝做伊走？所以无音无单，就是平白无故。伊绝对袂无音无单做伊走，一定是有啥物苦衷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断嗲，实在真趣味。